我们赞赏布尔纳比奇总理的积极表态，中国和塞尔维亚互为可信任、可依赖的合作伙伴，双方经贸合作突飞猛进，为两国人民带来了实实在在的利益。不仅仅是塞尔维亚，事实上中国已经是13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主要贸易伙伴。过去10年，中国累计货物贸易总额262.3万亿元，其中进口117.6万亿元，年均增长4.7%。中国累计利用外资1.2万亿美元，年均增长5%。中国境外投资的存量由不足0.6万亿美元增长到超过2.7万亿美元，居世界第三位。中国以自己的实际行动为推动全球经济增长、构建开放型世界经济做出了重要贡献。